我们的宇宙可能有一个轴心啊，这个轴心如果真的存在，那将是当今宇宙学最大的一个问题，它可以颠覆我们现在对宇宙的所有的认识。也许我们的太阳系在宇宙中真的有它特殊的地位，而我们人类的诞生也许在宇宙大爆炸的那一刻就已经注定了。这听起来多少有点神秘主义的色彩了，对吧？所以在宇宙学家发现了这个轴心可能存在之后，就非常的恐慌。那些充满正义的宇宙学家就将这个轴心称为邪恶轴心。那下面我们就聊一下这个问题啊。我们知道在粒子物理学当中它有一个标准模型，对吧？那在宇宙学当中我们也建立了一个标准模型拉姆达 CDM。 这个标准模型它告诉我们，宇宙诞生于138亿年前，在经历了短暂的空间暴涨之后，宇宙从一个很小的微观尺度膨胀了10的 6次方倍，几乎跟现在的银河系的尺度就差不多了。那么随后暴涨结束，宇宙进入了再加热阶段，真空能量衰变产生了物质，我们所熟知的大爆炸现在就开始了。随着宇宙的膨胀，里面的高温等离体就一直冷却到了今天的状态。在这期间，我们的宇宙发生了以下几个关键的事件啊。第一个就是宇宙诞生以后的3分钟，大爆炸核合成开始，诞生了92%的氢核，也就是一个质子啊，8%的氦核啊，以及恒量的锂核。宇宙诞生以后的38万年，温度降到了3000开以下，中性原子开始形成，电子它不再散射光子了，光子就可以自由的在空间中传播了。那么这些光子就是宇宙诞生以后的第一缕光，它们就是我们现在所说的充满全天空的微波背景辐射啊。那么第三个就是宇宙诞生以后的7500万到1亿年间，由于宇宙暴涨时期的量子波动给物质的分布就带来了轻微的密度不均匀，这些物质密度的不均匀也表现在了微波背景辐射上，就是我们所说的那个温度波动啊。就是说一些密度高的地方，它会吸引越来越多的物质聚集在一起，当质量达到一定的程度，就会点燃核心的这个核聚变啊。那么宇宙的第一批恒星就这样诞生了。那么随即更多的物质结构就出现了啊，比如这个星团、星系、星系团啊，还有更大的那种丝状结构啊。在宇宙诞生以后的70亿年，由于膨胀导致了物质密度就降低了，那么暗能量就开始掌控了我们的宇宙。那我们的宇宙从诞生以后的减速膨胀就变成了加速膨胀。那么在这个期间啊，在这个时期，银河系的一个角落就诞生了一颗蓝色的星球，就是我们的地球啊。最后就出现了我们人类啊。这就是标准模型给我们讲述的宇宙的历史。那么除此之外，我们还知道宇宙的组成成分是 31.5% 的物质，其中有 4.9% 是普通物质啊，就是我们平时能够看到的这些物质啊。那么剩下的就是暗物质，对吧？我们看不到的一部分物质。 68% 的暗能量啊，大约 0.01% 的光子，大约 0.1% 的中微子，这就是我们现在我们宇宙的成分。当今的哈勃膨胀率是每100万秒差距 67.4千米每秒。当然拉姆达 CDM 还告诉我们，这个暗物质是冷的，也就是它的速度是慢的啊，运动速度是慢的。暗能量它是一个常数，这就是目前我们关于宇宙所知道的所有的一切。这些都有非常坚实的观测证据啊，比如超新星数据 SNE、重子声学震荡 BAO 以及微波背景辐射 CMB 的这些数据的支持啊。但是我刚才说的以上所有的关于宇宙的认识啊，都建立在了哥白尼原则之上。这个原则说的是宇宙中没有特殊的位置，没有特殊的观察者，任何观察者你不管是在何时何地观察宇宙所获得的结果，所获得的任何的信息知识啊，都是一样，都是等效的。那现在这个原则就被称为宇宙学原理相信大家都听过，说的是我们宇宙中的物质分布在大尺度上是均匀的，而且是各项同性的啊。简单说就是我们的地球在宇宙中的位置并不特殊。但是宇宙学家在 CMB 中就发现了一个特征，似乎要颠覆这个原理，也就是说它要从根基上颠覆当今的宇宙学啊。那 CMB 是大爆炸理论最关键的一个预言。1965年的时候，彭齐亚斯和威尔逊首次用了一个喇叭天线，就无意中发现了这个充满全天空的低温辐射，当时估计的温度大约是在3开啊。那么最初给出来的视图就是一个单一的颜色，这表明我们的微波背景辐射CMB 非常的均匀，没有任何的波动。这其实很符合当时理论的预测，但是我们知道我们的宇宙不可能这么均匀的，它应该存在那种微小的温度波动。所以在后续的任务中，我们就先后发射了3个探测器：1989年的宇宙微波背景探测器寇普，2001年的威尔金森各项异性探测器 W 曼普啊，2009年的欧洲的这个普朗克卫星。它们分别就返回了分辨率更高的图像，当然我们也在其中看到了微小的密度波动，只有10万分之一。
CMB 的平均纬度也被确定在了 2.725 开啊，这些都很符合当今宇宙学的预测。但是的话，我们在 WMAP 返回来的数据中却发现了异常。那么一般情况下，科学家为了详细的分析 CMB 的数据，会把不同频率的部分的数据给它提取出来啊，这叫球谐函数展开。那么球谐频率的高低用 i 来表示 ，i 等于0的时候，频率最低是单极字；i 等于1的时候是偶极矩 ；i 等于 i 的时候是4极矩，然后是8极矩、16极矩等等。那么通过不同频率的分析，可以把天空分成许多大小不同的区域。那么 WMAP 返回来的数据就可以让科学家分析到 i 等于1000的情况。当你把 i 等于1到1000所有的波动模式，就不同区域的波动模式，现在叠加在一起，就是你看到的 CMB 的整体波动模式啊。那么通过这样的分析，我们能够从中读取很多的信息啊。比如说 i 等于1的时候是偶极矩啊，它又把天空分成了2半，其中一半比另外一半看起来更热啊，温度差异在3毫开。这是因为我们的太阳系相对于微波背景辐射的运动造成的，也就是我们熟知的多普勒效应啊。那么通过这个发现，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的太阳系相对于 CMB 的速度是368公里每秒，对吧？这就是我们获得的一个信息啊，非常的关键。那么在不同频率的模式当中，我们会看到这个冷热交替的图形啊，都有一个特殊的对称轴。但是我们希望的是这些对称轴的方向它是随机的，对吧？没有任何的关联，这才满足宇宙学原理。但是4极矩和8极矩的对称轴却同时指向了狮鱼座的方向，这就预示着我们的宇宙中可能有一个特殊的方向，这就违背了宇宙学原理。而且更加让人感到邪恶的是，这个对称轴的方向和我们太阳系的黄道面它是对齐的啊，这就更加预示了我们的太阳系在宇宙中可能有特殊的地位。那换句话说，就是在100多亿年前，当宇宙发出第一缕光的时候，其中的信息就包含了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预测啊，就是说在100多亿年以后，在银河系的某个地方，它会诞生一颗不一样的恒星，它就是我们的太阳啊。这也许只是一种巧合，但是这种巧合也太巧合了，对吧？这种事情发生的几率非常的小。那关于这件事，目前有3种态度。那一种就认为，这个邪恶轴心它真的存在，它预示着我们的宇宙中真的有一个特殊的方向，从而就破坏了各项同性的宇宙学原理。这就意味着我们的地球在宇宙中的位置它真的是特殊的。那当然我们人类肯定也是特殊的，对吧？这想想确实有点所以我们目前所制造的一切啊都是错误的。那其次就是宇宙学原理没有问题，标准模型也没有问题，只是我们的数据 CMB 的数据出现了问题，分析的对数据的处理出现了问题。但是目前我们并不知道错在了哪里。那么最后就是也许这真的是一种巧合啊，因为我们人类总是喜欢发现一些特殊的事情，一些特殊的结构啊，比如我们在微波背景辐射中还可以看到 H 和 S 这2个字母。那如果你要较真的话，那你也要解释这为什么会出现这2个字母，对吧？那当然现在大部分的科学家都认为这是数据的分析出现了问题啊，或者是还有哪些影响因素没有被我们考虑到，所以才出现了那个邪恶轴心。好，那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我是理论科学，点亮关注，我们一起学习有趣的科学知识，拜拜。